12小时他之前他吃了过量的伊维菌素1.2毫克每千克的，他都没有把他的头痛治好，他也没有办法阻止他的发热。所以我这个结论就是根本防不住，你只能按照治疗的方法来治疗。然后呢，前期把这个温度降下来，降下来的话，它有多种方法。你最终的效果你看什么？看你的后遗症，你有没有后遗症？有各种头痛，有咽喉痛，有咳痰、咳嗽、乏力、心肌炎这种体弱，那就是你前期没吃足量的药。足量药包括什么呢？包括你伊维菌素吃够了没有？即使是吃够了，从这个案例上来说，吃够了2倍的1.2毫克每千克的，吃了12小时，他也没有办法躲过高热39°C，也没有办法阻止他的头痛。那我吃了这个中药进去，15个小时之内，它就从这个39°C降到36.6，所以我认为它是有效的。所以我们当然需要更多的案例了，因为从这个世界上来看，他还有其他人是不懂得伊维菌素的，他必须靠吃中药或者吃对酰氨基酚、吃别的药来度过这个难关。但是它疗效的优秀程度，你必须看它后期的，我说的这个心肌炎有没有、乏力有没有、咽喉痛，各种各样的后遗症，你没有就证明你当时吃对了。所以我认为多管齐下是有效果的。